真的实在太时尚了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它这个蓝莓酱一看就是现熬的，能看到颗粒吧？而且没有很甜，就完全这个甜度来自于这个蓝莓酱里边这个蛋糕体特别的柔软，湿湿润润的，实打实的说，它真的巨好吃。买啦！确实好吃。这个蓝莓包火了之后，我在线下也买过好几次，有的时候太贵了，有的时候那个味道做的很一般。它这个主要就是中间这个蛋糕胚一定要松松软软的才好吃，这个就很软，而且蓝莓果酱也是那种酸甜的，不会齁甜。奶油的部分比较少，但是这样吃起来不会腻，感觉刚刚好。确实是小时候吃的那种蓝莓包的味道了，不是特别惊艳的口感，但是搭配起来刚刚好。